大家好，我是中医老马。在临床上啊，我们患者的发病啊，不是一个症状，说我是热就是热，寒就是寒，症状特别的复杂。那么呢，我今天通过一个患者的病例，给大家讲一讲我们多种症状找到它的主症是什么。这个患者来的时候呢，他是感觉呢有很多的症状，他是一位30岁的女性性患者。他来的时候啊，他就跟我诉苦，他说我经常的口腔溃疡，而且溃疡呢反复发作，发作起来呢，口腔溃疡呢也是周围呢有红斑，而且呢这个红斑呢也比较重，而且3-5个，有的在舌尖，有的呢在口腔的夹膜，同时还有心烦、失眠、多梦，而且呢眼干、口干，有时候还口渴。但是啊，我的大便呢有时候呢是黏腻的，不是说有火大便一定干吗？但是我大便是黏腻的，而且呢小便黄，同时伴有呢我的腰以下呢也凉，有时候啊我夏天睡觉的时候呢盖着下身，而上身呢我就敞着，因为呢上边有点热，下边有点寒。那么为什么一个上热下寒会产生失眠、心烦、口腔溃疡呢？是因为啊中焦不通，肝气不利，而上焦之热啊始终存在上焦。大家想想，热扰心神就会引起我们的失眠多梦，而口开窍是谁的开窍呢？是脾。而舌呢是心开窍于舌，是吧？当我们上焦有热了，那么就会出现我们心火通过呢舌窍来宣泄，就会出现了我们的口腔溃疡。大家想想，这不就一目了然了吗？那么我们怎么来解决这个症状呢？我始终给大家讲，气机的通畅是我们中医治病的一个根本，气机畅则诸病皆去，气机滞则诸病皆来。我们的朱丹溪在丹溪心法中有一句话说呢，气血充和万病不生，医有服于诸病生焉，故人身诸病皆生于瘀。瘀体现出一个呢什么概念呢？就是气机的不畅。所以说这个病我们很好解决，我们只要采用疏肝健脾和胃化湿清上以温下就可以了。下面呢我给大家讲讲我给他的用药思路，我给大家把这个方子呢还有科数呢都说得很明了，如果大家感觉记不下来就点击收藏或者转发，尽量的记一下。我首先采用啊黄连5克、黄芩10克来清泻上焦之热，当上焦之热解了以后，我们的口腔溃疡也好了，而我们的心烦失眠必定好了，因为心烦失眠是由于热扰心神导致的。同时由于胎的黏腻、中焦的不通，我们就用半夏生姜，半夏配生姜既能宣散气机，又能够和胃降逆、化痰祛湿，同时加白术、茯苓来健脾，使脾生的功能提倡上来。而那么胃的和降功能加什么呢？加麦芽、陈皮，说麦芽、陈皮、半夏和胃降逆，在这几味药的基础上，大家加上我们的以胃温下的药和疏肝的药，疏肝只加我们的郁金和香附，郁金15克，香附15克。刚才呢茯苓和白术呢我们也各加15克，半夏呢加10克，而陈皮呢加10克，我们的焦麦芽加20克。同时我们有大便的黏腻不畅，一定有湿热，上焦之热和中焦之湿裹结，就形成了下焦之湿热。那么大便的黏腻我们加马齿苋就可以了，30克，同时加上我们的肉苁蓉和我们的肉桂。肉苁蓉呢既能够温阳又能够润肠，来解我们大便，使大便排出通畅，同时呢又解我们下焦之寒。同时肉桂呢既能温阳又能够引热下行，简简单单的就这几味药再加上一味甘草来调和诸药就可以了。我们肉苁蓉一般加10克，肉桂加5克，甘草加10克就可以了，既清了上又通了中焦，又疏了肝又温了下，清上温下疏肝调畅中焦，就是这个病的治病的基础。这个患者的病例呢就给大家分享到这，如果大家还有其他的问题请在评论区留言，我会给大家一一的回复。